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赵金曼，在这里祝青年公园干净小伙生日快乐。虽然你平时在现场总是拍我们的黑照，但是看在你每天给我们带好吃的份上，我就原谅你了。还有，别忘了你说的，回沈阳请我吃饭，生日快乐。嘿，我的东北大兄弟小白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现在录这条视频的时候，我们即将要杀青了，我内心非常的不舍，希望杀青之后我们要常联系，接着一起玩呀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 大家好，我是赖桂林，今天是王博文的生日，我在这边呢也祝他的生日会能成功。这我也不得不承认，王博文呢是一位非常非常好的人，非常非常细心的一个人，值得大家喜欢。所以呢，希望从今天开始能有更多的人去喜爱他，那原本喜爱他的人也能喜爱他长长久久的。所以呢，我在这边就祝王博文生日快乐，我们下次见。小白生日快乐，我们剧组的开心果，很感谢你给大家带来那么多的欢乐。因为有小白的存在，所以初恋那件小事整个剧组的气氛都特别的融洽。然后也祝你生日快乐，你的事业顺顺利利，但是要注意身体，要好好休息，然后常联系。